陈俊勇写给爸妈的一封信。爸爸妈妈，谢谢你们无微不至的照顾，我跟弟弟呢一定会乖乖的听你们的话，也会努力读书，力求上进，好让你们俩啊可以放心。爸爸妈妈，我们爱你们，祝你们双亲节快乐。祝天下爸妈双亲节快乐，900个祝福，爱爸妈99。